做饭了吗？你这么你不去信？啊？你看半个小时多长时间啊？你看。我要去拿呀。去拿呢？你不应该说半个小时哎。哎呀，我只能跟你说个大概时间。一点都没有。你看我给你找这个盆都要比你那个好多少。那你自己答应的，那我没有这个，我不会给你。我知道，我这个都没赚你钱，你自己看这个盆。这什么没赚我钱了？这个壶知道吧？行，把这里面收拾一下，我给你换上。收拾前你去换好了。你收拾好了？你把里面收拾一下吧。里面你这个东西拿出来就可以了嘛，那这挺方便的嘛。这个刚好烧饭的时候哎。啊。那2天太忙了，知道吧？好。还有换智能水嘛，对吧？管子那不低。能换吗？啊？那换这个东西。我来搞，不用管。不可以换智能水啊。你生意这么忙啊？忙不正常吗？忙，有的时候忙，有的时候闲。不是说天天都忙，天天都闲的。有的时候凑巧了那几天忙，你不就那样吗？
那个下面的那有一节管子要的。那有菜刀哎，菜刀有吗？有吗？啊。包好之后，这旁边两天不要沾水啊。那可以不用放水。对，这旁边那有胶的地方2、3天不要沾水。这个不。盖的嘛。盖的差不多要不要？拿点纸就行了，擦一下。要吗？纸就行了，纸巾就行了。这个地方你要搞到，不搞好就漏水。也是胶。那2、3天不能用了这个东西，对吧？啊，对。
这锅子够长了嘛？你好，你不是物业给装了吗？哦，行，晚一点我过去看看。我搞好这个活，个把小时到你那了。那没办法，我现在正在干活。好好好。
这水就足够了吧？对。那这个会擦擦手。有项目上来可以。这说明那个水不会滴出来吧？不会啊，不会。
5块钱把它摊开了，炸开了这样要肚子。嗯。这么一个，嗯，这个更干净。没事。可以找了，可以找了。可以找啊。嗯。这个那个难听。这是热水啊，热水你没开？没事，看了没？开了都没水啊？有。这水小啊？这水小。热水原来就这样的。对。嗯。那不算了，算我的好。我胶给你抹一下，抹均匀点。啊？胶给你搞均匀点。那个铲子呢？我铲子就放在你这边。这个不要紧，开了也可以，是吧？嗯，对。有纸吗？有纸吗？给我拿点纸。是啊。
这一大缝，等会玻璃胶给我打一下行吗？啊，那这个缝。像你这个接头，你说拿水泥胶不打没关系啊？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不会漏水吗？不会。它之前就是因为有缝隙，所以说它才打玻璃胶的，现在没缝隙了。啊，这个不说不会漏水啊？不会。一大缝粘好了。嗯。